甲。甲字共10筆。第一筆橫，第二筆豎鈎，第三筆提，第四筆橫，第五筆撇，第六筆點，第七筆撇，第八筆點，第九筆撇，第10筆捺。左右列球。甲的字義，軍見甲。甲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動詞。甲在腋下，懷甲。國語、齊語、時語記字。甲其昌，艾、耨，以旦暮從事於田野。孟子，良為皇上，甲泰山以超北海。從旁檢甲。文選。王粲，登樓賦，甲清章之通譜系，以曲追之長奏。挾持。喻，要甲。三國志，卷35，蜀書，諸葛亮傳，甲天子以令諸侯。水滸傳，第36回。若是如此來甲我，只是逼宋江性命，我自不如死了。詞扼，詞友。戰國策，趙策4，毀專而無功，奉厚而無勞，而甲重器多也。楚辭，屈原。九歌，國。帶長劍兮甲秦公，守身離兮心不情。以象，以辭。喻，甲始。孟子，萬章下，不甲長，不甲貴。稱，洪升長生殿，第30出，況且弟兄姊妹甲勢弄權，罪惡滔天。甲大，甲雜。宋，辛棄疾浣溪沙，梅子熟時到幾回遲，晚雲甲羽換歸來。懷藏，隱藏。喻，甲淵。漢書，卷56，董仲舒傳，秦繼其後，讀不能改，又益甚之，重禁文學，不得甲書。元，關漢興望江亭，第2節，甲者氣，朦朧就過聖人，要標取我的首級。動詞。通達。詩經，大雅，大明，天委恩飾，使不甲四方。甲取。莊子，武，問莊繫事，則甲策讀書。舊五代史，卷127，周書，魯文紀傳，于旦以鑄甲之，守得文紀之名。通甲。形容詞。周匝，周遍。荀子，禮論，於是其中言方王周甲，曲得其次序，是聖人也。唐，楊良，注，雜也。